是我仍害怕寂寞過日子，我膚淺我天真也不知，我早知會犧牲了名譽。是我仍未發現昂貴成本，我貪心我自負和自滿，立心想瓜分他的一半。明該如此，我會認我輸，後補換上我志在要參與，等他離開座位空置，我只怕與你開始。是我和你不甘平凡，嘔心瀝血故事才夠浪漫，到最後能令你捨他而去，敵人就讚我很爭取。是你和我不甘平凡，刺激挑戰結局由我示範，淪落到多委屈卻不